大家好，咱们再来拆一个粉丝寄来的快递啊，看看这个是什么东西。这个包装啊，不太好，是吧？这是什么个东西？便携式充气泵。这块是拉链。这个功能键呢，已经看不出来了。这个贴纸啊，这个位置有个说明。对照这个说明啊，这个是开机键，加减。一会儿呢，咱们把它拆开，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情况啊。3颗小螺丝，这个可不可以卸？这个可以卸。这样呢，就拆开了。然后要怎么打开呢？好像很紧的。你看这个东西粘的特别结实。这个地方有一颗螺丝啊，这里有螺丝肯定是拆不掉了。这样呢，不就拆开了吗？里面呢有2节电池，测一下电池还有没有电。还有5.1伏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池划开，看一下里面啥结构。这里面这个电池好像已经漏液了，气味好大呀！这个电池用的也是拆机电池，以前被焊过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个镊片，中间这个位置也漏液了。这个电池气味太大了。这个呢，就是2节电池串联，黑色是负极，黄色呢接在中间。这个电池要放在室外，有味儿。下面呢，我们给它换2节这个高倍率的电芯儿，贴好轻壳纸，打开点焊机，准备进行焊接。正极和负极呢，分别再焊2段镊片。这个时候啊，要注意不要弄短路了。对折一下，中间呢，我们垫一张纸，垫一小块轻壳纸。下面呢，我们把电池插上，看看可不可以开机啊？哎，已经可以亮了哈。这是启动，哎，
劲头还不小呢。关机了。这个东西是怎么安装的呢？先把电池装进去，好像是先装气泵，然后再装电池，才这样安装。这样呢，这个气泵就修好了。我把这个外壳再给它装回去，才能调节参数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